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开经偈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地藏菩萨本愿经卷上，唐语田国三藏沙门时叉难陀译。忉利天宫神通品第一。如是我闻，一舍佛在忉利天为母说法，尔时十方无量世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一切诸佛及大菩萨摩诃萨皆来集会赞叹释迦牟尼佛，能于五浊恶世现不可思议大智慧神通之力，调伏刚强众生之苦乐法，各遣使者问讯世尊。是时如来含笑放百千万亿大光明云，所谓大圆满光明云、大慈悲光明云、大智慧光明云、大般若光明云、大三昧光明云、大吉祥光明云、大福德光明云、大功德光明云、大皈依光明云、大赞叹光明云，放如是等不可说光明云矣。又出种种微妙之音，所谓檀波罗蜜音、尸波罗蜜音、忏提波罗蜜音、毗尼耶波罗蜜音、禅波罗蜜音、般若波罗蜜音、慈悲音、喜舍音、解脱音、无漏音、智慧音、大智慧音、狮子吼音、大狮子吼音、云雷音、大云雷音，出如是等不可说不可说音矣。娑婆世界及他方国土，有无量亿天龙鬼神，亦即到忉利天宫，所谓四天王天、忉利天、须焰摩天、兜率陀天、化乐天、他化自在天、梵众天、梵辅天、大梵天、少光天、无量光天、光阴天、少净天、无量净天、遍净天、福生天、福爱天、广果天、无想天、无烦天、无热天、善见天、善现天、摄究竟天、摩悉首罗天，乃至非想非非想处天，一切天众、龙众、鬼神等众，悉来集会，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，海神、江神、河神、树神、山神、地神、川泽神、苗架神、昼神、夜神、空神、天神、饮食神、草木神，如是等神皆来集会，复有他方国土及娑婆世界，诸大鬼王，所谓恶目鬼王、淡血鬼王、淡精气鬼王、淡胎卵鬼王、行病鬼王、色毒鬼王、慈心鬼王、福利鬼王、大爱敬鬼王，如是等鬼王皆来集会。尔时释迦牟尼佛告文殊师利法王子菩萨摩诃萨：汝观是一切诸佛菩萨及天龙鬼神，此世界他世界，此国土他国土，如是今来集会到忉利天者，汝知数否？文殊师利薄佛言：世尊，若以我神力千劫测度，不能得知。佛告文殊师利：吾以佛眼观故，犹不尽数。此皆是地藏菩萨久远劫来已度、当度、未度，已成就、当成就、未成就。文殊师利薄佛言：世尊，我以过去久修善根，证无碍智，闻佛所言，即当信受。
效果声闻、天龙八部及未来世诸众生等，虽闻如来诚实之语，必怀疑惑，摄食顶受，未免心谤，唯愿世尊广说地藏菩萨摩诃萨因地作何行，立何愿，而能成就不思议事。佛告文殊师利：譬如3000大千世界所有草木、丛林、稻麻、竹苇、30微尘、一物、一树，作一恒河，一恒河沙，一沙，一界，一界之内，一尘，一劫，一劫之内，所积成数，尽充为劫。地藏菩萨证十地果位以来，1000倍多于上欲，何况地藏菩萨在声闻辟支佛地。文殊师利，此菩萨威神誓愿不可思议。若未来世有善男子、善女人闻是菩萨名字，或赞叹，或瞻礼，或称名，或供养，乃至彩画刻耨数其形象，是人当得百返，生于33天，永不堕恶道。文殊师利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于过去久远，不可说劫前，身为大长者子，时世有佛，号曰狮子奋迅，具足万行如来。时长者子见佛相好，千福庄严，因问彼佛：作何行愿而得此相？时狮子奋迅，具足万行如来告长者子：欲证此身，当须久远度脱一切受苦众生。文殊师利，时长者子因发愿言：我今尽未来际，不可计劫，为是最苦六道众生，广设方便，尽令解脱，而我自身方成佛道，以是于彼佛前立是大愿，于今百千万亿那由他，不可说劫，尚为菩萨。又于过去不可思议阿僧祇劫，时世有佛，号曰觉华定自在王如来。彼佛寿命400千万亿阿僧祇劫，像法之中有一婆罗门女，束缚身后，众所亲近，行住坐卧，诸天卫护，其母信邪，常亲三宝。是时圣女广设方便，劝诱其母，令生正见，而此女母为全生性，不久命终，魂神堕在无间地狱。时婆罗门女之母在世，不信因果，既当随业，必生恶趣，遂卖家宅，广求香花及诸供具，于仙佛塔寺大兴供养，见觉华定自在王如来，其形象在一世中，塑化威容，端严必备。时婆罗门女瞻礼尊荣，备身敬仰，思正念言：佛名大觉，具一切智。若在世时，我母死后，唐来问佛，必知处所。时婆罗门女垂泣良久，瞻念如来，忽闻空中声曰：泣者圣女，勿自悲哀，我今是汝母之去处。婆罗门女合整相空而薄空曰：是何神德宽我忧虑？我自思母以来，昼夜忆念，无处可问之母生界。时空中有声再报女曰：我是汝所瞻礼者，过去觉华定自在王如来，见汝一母，备于常情众生之分，故来告示。婆罗门女闻此声已，举身自扑，肢节皆损，左右服侍良久方殊，而薄空曰：愿佛慈悯，述说我母生界，我今身心将死不久。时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告圣女曰：汝供养毕，但早反射，端作是为吾之名号，即当知母所生去处。时婆罗门女寻礼佛已，即归其舍，以忆母故，端坐念觉华定自在王如来。
经一日一夜，忽见自身到一海边，其水涌沸，多诸恶兽尽附铁身，飞走海上，东西驰逐。见诸男子女人百千万数，出没海中，被诸恶兽争取食啖。又见夜叉，其形各异，或多手多眼，多足多头，口牙外出，利刃如剑，驱逐罪人，使尽恶兽，复至伯爵，投足相救，其形万类，不敢久视。时婆罗门女以念佛力故，自然无惧。有一鬼王，名曰无毒，其手来迎薄圣女曰：善哉菩萨，何缘来此？时婆罗门女问鬼王曰：此是何处？无毒答曰：此是大铁围山，西面第一重海。圣女问曰：我闻铁围之内，地狱在中，是事实否？无毒答曰：实有地狱。圣女问曰：我今云何得到寓所？无毒答曰：若非威神，急需业力，非此恶事，终不能到。圣女又问：此水何缘而乃涌沸，多诸罪人及以恶兽？无毒答曰：此是阎浮提造恶众生，心死之者，经49日后，无人祭祀，未作功德，就把苦难生死又无善因，当据本业所感地狱，自然先渡此海。海东10万由旬，又有一海，其苦倍次。彼海之东，又有一海，其苦复倍。三业恶因之所遭感，共号业海，其处是也。圣女又问鬼王无毒曰：地狱何在？无毒答曰：三海之内是大地狱，其数百千，各个差别。所谓大者，具有18，次有500，苦毒无量，次有1,000，亦无量苦。圣女又问大鬼王曰：我母死来未久，不知魂神当至何去？鬼王问圣女曰：菩萨之母在生习何行业？圣女答曰：我母邪见击毁三宝，是或在性，玄有不净，死虽日浅，未知身处。无毒问曰：菩萨之母姓是何等？圣女答曰：我父我母具婆罗门种，父号尸罗善现，母号月地利。无毒合掌泣菩萨曰：愿圣者却返本处，勿自忧异悲念。月地利罪女，生天以来，精进3日，云成孝顺之子，为母舍共修福，不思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寺，非为菩萨之母，得脱地狱，因是无见罪人。此日悉得受乐，俱同生趣。鬼王言毕，合掌而退。婆罗门女寻如梦归，悟此事意，便于觉华定自在王如来塔像之前，立弘誓愿：愿我今未来劫，因有罪苦众生，广设方便，使令解脱。佛告文殊师利：时鬼王无毒者，当今才受菩萨誓；婆罗门女者，即地藏菩萨誓。分身集会品第2。20百千万亿不可思，不可议，不可量，不可说，无量阿僧祇世界所有地狱处，分身地藏菩萨俱来集在忉利天宫，以如来神力故，各一方面，与诸得解脱从业道出者，以各有千万亿那由他数，共持香花来供养佛。彼诸同来等辈，皆因地藏菩萨教化，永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是诸众等久远劫来，流浪生死，六道受苦，暂无休息，以地藏菩萨广大慈悲，深思愿故，各获果证，即至忉利，心怀踊跃，瞻仰如来，目不暂舍。20世尊书经舍壁，抹百千万亿不可思，不可议，
不可量，不可说。无量阿僧祇世界，诸分身地藏菩萨摩诃萨顶而作是言：无欲无着恶事，教化如是刚强众生，令心调伏，舍邪归正，实有一恶，善恶悉在。无以分身千百亿，广摄方便，或有利根，闻具信受，或有善果，勤劝成就，或有暗顿，九化方归，或有业重，不生敬仰。如是等辈众生，各个差别，分身度脱。或现男子身，或现女人身，或现天龙身，或现神鬼身，或现山林川原河池泉井，利给于人，悉皆度脱。或现天地身，或现梵王身，或现转轮王身，或现居士身，或现国王身，或现宰辅身，或现官属身，或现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身，乃至声闻、罗汉、辟支佛、菩萨等身，而以化度。非但佛身独现其前，如观五累劫勤苦，度脱如是等难化刚强最苦众生。其有未调伏者，随业报应，若堕恶趣，受大苦时，汝当意念吾在忉利天宫，殷勤付嘱，令娑婆世界至弥勒出世以来众生悉时解脱，永离诸苦，与佛受记。尔时诸世界分身地藏菩萨共复一行，涕泪哀念，薄其佛言：我从久远劫来蒙佛接引，是获不可思议神力，具大智慧，我所分身遍满百千万亿恒河沙世界，每一世界化百千万亿身，每一身度百千万亿人，令归尽三宝，永离生死，至涅盘乐。但于佛法中，所谓善事，一毛一地一沙一尘，或毫发许，我见度脱，是获大利。唯愿世尊不以后世恶业众生为虑。如是三薄佛言：唯愿世尊不以后世恶业众生为虑。尔时佛赞地藏菩萨言：善哉，善哉，吾祝如喜，汝能成就久远劫来发弘誓愿，广度将毕，即证菩提。观众生业缘品第三。尔时佛母摩耶夫人恭敬合掌问地藏菩萨言：仁者，言福众生造业差别所受报应，其是云何？地藏答言：千万世界乃及国土，或有地狱，或无地狱，或有女人，或无女人，或有佛法，或无佛法，乃至声闻、辟支佛，亦复如是。非但地狱罪报一等。摩耶夫人重薄菩萨：且愿闻于言福罪报所感恶趣。地藏答言：圣母，唯愿听受我初说之。佛母薄言：愿圣者说。尔时地藏菩萨薄圣母言：难言菩提，罪报名号如是。若有众生不孝父母，或自杀害，当堕无间地狱，千万亿劫，求出无期。若有众生出佛身血，毁谤三宝，不敬尊经，亦当堕于无间地狱，千万亿劫，求出无期。若有众生轻损常住，玷污生离，或伽难类，自行淫欲，或杀或害，如是等辈，当堕无间地狱，千万亿劫，求出无期。若有众生伪作沙门，心非沙门，破用常住，欺诳白衣，违背戒律，种种造恶，如是等辈，当堕无间地狱，千万亿劫，求出无期。若有众生偷窃常住，
财物谷米、饮食衣服，乃至一物不与取者，当堕无间地狱，千万亿劫，求出无期。地藏伯言：圣母，若有众生作如是罪，当堕无间地狱，求暂停苦，一念不得。摩耶夫人重驳地藏菩萨言：云何名为无间地狱？地藏伯言：圣母，诸有地狱在大铁围山之内，其大地狱有18所，次有500，名号个别；次有1,000，名字异别。无间狱者，其狱城周匝8万余里，其城纯铁，高1万里，城上火炬，少有空缺。其狱城中诸狱相连，名号个别，独有一狱，名曰无间。其狱周匝18000里，狱墙高1000里，悉是铁围，上火侧下，下火侧上，铁蛇铁狗，吐火持足。狱墙之上，东西而走，狱中有床，遍满万里。一人受罪，自见其身，便卧满床；1000万人受罪，以各自见身满床上，众业所感，或报如是。有诸罪人，备受重苦，千百夜叉，即以恶鬼，口牙如剑，眼如电光，手覆铜爪，脱役罪人。复有夜叉执大铁戟，中罪人身，或中口鼻，或中腹背，抛空翻街，或至床上，复有铁鹰弹罪人目，复有铁蛇绞罪人颈，百枝节内膝下长钉，拔舌根里，抽肠错斩，羊铜贯口，热铁缠身，万世千生，业感如是，动经一劫，求出无期。此界坏时，即生他界，他界次坏，转即他方，他方坏时，辗转相继，此界成后，还复而来。无间罪报，其事如是。有50业感，故称无间。何等为5？一者，日夜受罪，以至结束，无时间觉，故称无间。二者，一人一满，多人一满，故称无间。三者，罪气插棒，鹰蛇狼犬，堆磨巨凿，错着货汤，铁网铁绳，铁驴铁马，生革诺手，热铁交身，鸡吞铁丸，可饮铁汁，从年尽节，素那由他，苦楚相连，更无间断，故称无间。四者，不问男子女人，羌胡夷狄，老幼贵贱，或龙，或神，或天，或鬼，罪行业感，悉同受之，故称无间。五者，若堕此狱，从出入时至百千劫，一日一夜，万时万生，求一念间，暂住不得，除非业尽，方得受生，以此连绵，故称无间。地藏菩萨驳圣母言：无间地狱初说如此，若广说地狱罪气等名及诸苦事，一劫之中，求说不尽。摩耶夫人闻已，愁忧合杖，顶礼而退。言福众生业感品第4。尔时，地藏菩萨摩诃萨薄佛言：世尊，我成佛如来威神力故，遍百千万亿世界，方是身形，就把一切业报众生。若非如来大慈力故，即不能作如是变化。我今用蒙佛嘱咐，自阿逸多成佛以来，六道众生，前令度脱。唯然世尊，愿不有虑。尔时，佛告地藏菩萨：一切众生未解脱者，信实无定，恶习结业，善习结果，为善为恶，逐境而生，轮转无道，暂无休息，动经成劫，迷惑障难，如鱼有网，将是长流，
拖入暂处，有负早亡，一时等辈，无当忧念。如即必是王愿，累劫众事，广度罪悲，无复何虑。说是于时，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，名定自在王，薄佛言：世尊，地藏菩萨累劫以来各发何愿？今蒙世尊殷勤赞叹，唯愿世尊略而说之。尔时，世尊告定自在王菩萨：谛听，谛听，善思念之。吾当为汝分别解说。来往过去无量阿僧祇那由他，不可说解。尔时有佛，号一切自成就如来，因供正遍知，明行足，善事，世间解，无上士，调御丈夫，天人师，佛。世尊，其佛寿命6万劫，未出家时为小国王，与因邻国王为友，同行十善，饶益众生。其邻国内所有人民多造众恶，恶王意计广设方便，一王发愿，早成佛道，当度4辈，使令无语。一王发愿，若不先度最苦，令使安乐，得至菩提，我终未愿成佛。佛告定自在王菩萨：一王发愿早成佛者，即一切自成就如来事。一王发愿永度最苦众生，未愿成佛者，即地藏菩萨事。复于过去无量阿僧祇劫，有佛出世，名清净莲花目如来。其佛寿命40劫，相法之中有一罗汉，福度众生，因此教化欲一女人，自曰光目，设食供养。罗汉问之，欲愿何等？光目答曰：我以母亡之日知福救拔，未知我母身处何去。罗汉明之，未入定观，见光目女母堕在恶趣，受极大苦。罗汉问光目言：如母在生，作何行业，今在恶趣受极大苦？光目答言：我母所习为好食啖鱼鳖之属，所食鱼鳖多食其子，或炒或煮，自禽食啖，即其命数千万父辈，尊者慈悯，如何哀救？罗汉明之，为作方便，劝光目言：汝可自成念清净莲花目如来，见塑化形象，存亡获报。光目闻已，即舍所爱，寻化佛像而供养之，复恭敬心，悲泣瞻礼。忽于夜后梦见佛身，金色晃耀如须弥山，放大光明，而告光目：汝母不久当生汝家，才觉饥寒，即当言说。其后家内必生一子，未满3日，而乃言说。其受悲泣，告于光目：生死业缘，果报自受，吾是汝母，久处暗冥，自别汝来，累堕大地狱，蒙汝福利，方得受身为下贱人。又复短命，寿年13，更落恶道。如有何计，令吾脱免？光目闻说，知母无疑，哽咽悲啼而薄婢子：既是我母，何知本罪，作何行业，堕于恶道？婢子答言：以杀害毁骂恶业受报，若非蒙福，救拔无难，已是业故，为何解脱？光目问言：地狱罪报，其事云何？婢子答言：最苦之事，不忍称说，100千岁中，足薄难尽。光目闻已，体内豪气而薄空界。愿我之母永脱地狱，必13岁，更无重罪及逆恶道。十方诸佛慈哀悯我，听我为母所发广大誓愿：若得我母永离三途及私下见，乃至女人之身，
永劫不受者，愿我自今日后对清净莲花目如来向前，却后百千万亿劫中，应有世界所有地狱及三恶道诸最苦众生，是愿救拔，令离地狱、恶趣、畜生、恶鬼等如是罪报等人，尽成佛境，我然后方成正觉。发誓愿语。具闻清净莲花目如来而告之曰：光目汝大慈悯，善能为母发如是大愿，五官如母，13岁毕，舍此报矣，身为梵志，寿年100岁，过世报后，当生无忧国土，寿命不可计劫，后成佛果，广度人天，速如恒河沙。佛告定自在王：尔时罗汉福度光目者，即无尽意菩萨事；光目母者，即解脱菩萨事；光目女者，即地藏菩萨事。过去久远劫中，如是慈悯，发恒河沙愿，广度众生。未来世中，若有男子女人，不行善者，行恶者，乃至不信因果者，邪淫妄语者，两舌恶口者，毁谤大乘者，如是诸业众生，必堕恶趣。若遇善知识，劝令一弹之间，皈依地藏菩萨，是诸众生即得解脱三恶道报。若能自心归敬，及瞻礼赞叹，香花衣服，种种珍宝，或复饮食，如是奉事者，未来百千万亿劫中，常在诸天受胜妙乐。若天福尽，下生人间，有百千劫，常为帝王，能益宿命因果本末。定自在王：如是地藏菩萨有如此不可思议大威神力，广利众生。汝等诸菩萨当记是经，广宣流布。定自在王薄佛言：世尊，愿不有虑，我等千万亿菩萨摩诃萨必能成佛威神，广演是经，于言菩提，利益众生。定自在王菩萨薄世尊矣，合掌恭敬，坐礼而退。尔时四方天王俱从坐起，合掌恭敬，薄佛言：世尊，地藏菩萨于久远劫来发如是大愿，云何至今犹度未绝，更发广大誓言，唯愿世尊为我等说。佛告四天王：善哉，善哉！吾今为汝及未来现在天人众等广利益故，说地藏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内生死道中，慈哀救拔度脱一切罪苦众生方便之事。四天王言：唯然世尊，愿要欲闻。佛告四天王：地藏菩萨久远劫来弃之于今，度脱众生，也为必愿慈悯此世最苦众生，复观未来无量劫中，因慢不断，以是之故，又发众愿，如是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中，百千万亿方便而为教化。四天王：地藏菩萨若欲杀生者，说数养短命报；若欲窃盗者，说贫穷苦楚报；若欲邪淫者，说却格鸳鸯报；若欲恶口者，说眷属斗争报；若欲毁谤者，说无舌疮口报；若欲嗔恚者，说丑陋农残报；若欲牵逆者，说所求为愿报；若欲饮食无度者，说饥渴焉病报；若欲田猎自群者，说惊狂丧命报；若欲薄逆父母者，说天地灾杀报；若欲烧山林木者，说狂迷取死报；若欲前后父母恶毒者，说反生鞭挞现受报；若欲亡卜生除者，说骨肉分离报；
若欲毁谤三宝者，说盲聋鹰哑报；若欲轻法慢教者，说永处恶道报；若欲破用常住者，说一劫轮回地狱报；若欲污犯污身者，说永在畜生报；若欲贪火斩灼伤身者，说轮回地藏报；若欲破戒犯灾者，说禽兽饥饿报；若欲非礼毁用者，说所求缺绝报；若欲误我共高者，说悲死下贱报；若欲两舌斗乱者，说无舌百舌报；若欲邪见者，说边地受身报。如是等阎浮提众生，身口意业恶习结果，百千报应经出略说。如是等阎浮提众生，业感差别，地藏菩萨百千方便而教化之。是诸众生先受如是等报，后堕地狱，动经结束，无有出期。是故汝等护人护国，勿令是诸众业迷惑众生。四天王闻已，涕泪悲叹，合掌而退，赞叹如来慈悯，转大法轮，婆罗门女救慈亲，觉华度迷津。摩耶夫人，请问地藏因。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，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。